房车、床车电池配多大，怎么用，咋充电。上一集我们说了常用设备的耗电量，这一集我们分享房车、床车电源应该如何改装。然后说到这儿啊，再给大家讲一讲这个电源怎么配置。首先要强调一点，这个电源系统其实是个蓄水池的概念，你得有电进来，然后有电出去，这样不断的循环，你才能保持一直有电用。而且还得注意一点，就是你露营一天和你长时间这么露营，这耗电量也是不一样的。因为你用电一天的话，你在家充满出来，你有一整度电。一度电如果露营一天什么概念呢？手机、电脑基本随便用，然后呢可以插个车载冰箱，大概用一天没问题。但电水壶什么的，尽量就别用了，因为那一度电真的不够用。如果你要用电饭锅呢，那冰箱可能就不够用了。一度电你按照我之前说的那个耗电量参考一下。其实短时间露营和床车，我真就推荐一度电的移动电源就可以了。你别嫌一度电小，改装电非常麻烦，而且太大了也不方便携带。改变一下自己使用习惯，一度电基本就够用了。如果你是长时间旅居，一度电大概会干什么用呢？手机、笔记本电脑这些东西可以随便使用。然后冰箱呢，如果长时间使用可能不太够用。如果你是一度电呢，用那种移动电源，我建议冰箱插在点器上，然后冰箱里面放几个冰袋啊，或几瓶矿泉水，你用其他的方式储能。车开起来了，冰箱就震了，把这个冷气给储存住。然后 B 型房车和宿营车呢，我一般推荐以3度电为一个门槛吧。装个3度电大概可以干什么呢？冰箱能长时间用了。电热设备呢，尽量不用。如果用的话呢，可能就不太够用。3度电呢，如果没有其他补电的方式，原地驻车大概能用2天到3天这样，也符合宿营车的一个生活规律。我在这停个2天我就走。当然，如果空间允许和预算允许呢，也能装得下。其实 B 型房车、宿营车啊，装到7度电，基本上可以使用电水壶、电饭锅、电磁炉就差不多了。再配合一些好的补电方式，基本就可以长期使用，用电不愁了。但是空调可能还是不行，除非你附近有充电桩，或者你带着发电机之类的。因为7度电用空调啊，只能用1天或者是2夜吧，大概这样。怎么样能用电无忧呢？如果你是西型房车或者拖挂房车，你可以装10度电晚上，7到10度之上嘛，这是一个门槛。配合良好的补电方式，你基本就可以做到用电无忧了，各种电器基本可以随便使用了。就像我之前说的那样，这个电力系统啊，别光看电池有多少，买多大电池，其实它是个蓄水池的概念，你得有电不断的进来，才有电不断的出去。我再给大家讲一讲我们常用的充电方式，大概可以补多少电吧。太阳能板在阳光很好，然后你整个电路设计没问题的情况下，200瓦的太阳能板一天大概可以发1度电。然后像我们现在的宿营车和 B 型房车呢，大概可以装到500瓦左右吧，这样一天基本可以出2到3度电。你看看，你要是3度电锂电池，是不是基本一天都充满？如果是西型房车或者拖挂呢，现在大概可以装到1500瓦，这样呢一天可以出到7度电左右。你看，其实每种房车配多大电源呢，它都是有道理的。可能很多人会说，那我有行车充电。行车充电大概能充多少电呢？行车充电呢，如果设计没问题，那个行车充电模块也特别好用的情况下，发电量很大的。但其实我不建议你用太大的功率。正常来讲，我一般建议装到1000瓦就可以了，因为你的发电机是受不住的，除非你改装大功率的发电机。而且很多人改装大功率发电机啊，可以达到3000瓦的充电速度，1个小时可以充3度电，但是皮带又受不了了。所以行车充电吧，我建议最大功率放到1000瓦。所以你看，一个好的电池，你也要配套的充电辅助装置，然后呢，合理的去使用，你基本可以做到用电无忧。当然呢，这个电力系统啊，其实一个很专业的事情。我用多大的电池，我怎么去补电，什么方式去使用，都有很多讲究的。今天呢，涉及的数字可能比较多，稍后啊会整理成文档，放到我们的留言区里。大家如果没听懂啊，也可以在留言区里面去用数字自己算一下。今天的分享对大家有帮助吗？有帮助，大家投币点赞1键3连，再点一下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